来这里是阿宗的频道，现在是在这个摩洛哥的马拉喀什。本期我要分享的内容是去西非的第二集，第二集是关于我的收入啊，我的收入来源，这个是一个大家肯定都特别感兴趣的问题。我的收入来源总结起来可以分为两类啊，一个线上啊，一个线下。线上是主要啊，首先我的线上收入之一包括这个在这个各大视频平台的我每天能收到的一些流量钱，这个是平台给的钱，基本上每天收的这个钱是大概是20-30人民币啊，有的时候好一点可能50-70-80，总共所有这些平台加起来大概有10万的观众这样一个量啊。也不光是包括中国的平台，也有国际上的平台，我都有发就是我的视频。主要我能收到钱的视频的平台包括西瓜视频、抖音、B 站，还有这个微信公众号，还有视频号等等等等这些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每天我都能有大概20-30人民币啊，或者说30人民币的这样一个收入，哪怕我不发新的视频也是有一些观众在看我之前的视频，所以呢我通过这些视频呢我还是能收到一些钱的。还有一个线上收入是我卖我的电子书啊，我写了2本电子书，一本电子书是叫做《我的大学》加引号的大学，是2016年的时候写的，它的写的内容是关于2009年到2016年之间的，就是我在各地的一些经历啊，就是从我青少年时期，一直到这个我22岁啊，里边有大概20万字左右啊，500多页码，全都是我自己编辑的。我第二本电子书叫做《23岁我绕了地球一周》，就是我非常真实的经历。它这个比较不一样的一点就是，我出发的时候身上只有不到100块人民币，当时我只是这个买了一张火车票就去了郑州，然后每天在那个郑州的街头弹琴，住在我朋友家，然后呢当时攒钱，就靠在街头弹琴，一个城市又一个城市，然后呢从中国后来去了这个非洲，非洲穿了非洲大陆，去了南美，去了北美，然后呢回到亚洲绕了地球一周，也就是23岁我绕了地球一周啊，也是希望就是鼓励更多的朋友们，你哪怕你看23岁这么年轻，在这样一个年纪绕地球一周啊，很多的这个观众他们加了我的这个联系方式，他们直接就跟我买啊，30人民币1本，然后呢总共是2本，我比较推荐第二本啊，但是不是广告啊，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也有这个免费版本的这个电子书，区别就是在于一个是给你发一整本另外一个是你要打开我的公众号在楼下啊，在里面一篇一篇的看啊，但是它完全是免费的。就像我20岁出头那时候没什么钱，我肯定不可能花钱买资料，不可能花钱买这些信息啊，所以我非常能理解啊。如果你没什么钱，千万不要就是买我电子书，你就看免费的版本啊。我非常热爱分享，热爱拍视频，然后同时我希望能鼓励更多的朋友们能去他们想去的地方，这只是我做频道做视频的一些初衷。我觉得我值得收到这个平台给我的钱，因为我付出了劳动，但是我这个钱呢不应该是观众来给我，这是我自己的一些看法啊。就是2018年之前吧，那时候呢我可能比较幸运，我之前通过所谓的代购啊挣过一些钱，所以我非常推荐你看我23岁我绕地球这样一个视频系列，就是也提到了我在街头演出啊，我是一个特别偏执的一个人，我也特别自我的一个人，我基本上在街头只演我自己的东西啊。我是2013年的时候开始在这个街头啊，接下来再聊一个更那个可能重要的一个话题，对我来说倒不是啊，可能对大家来说，但是我真的想做到一个真的非常非常真实的这样一个一个分享啊，就是我有多少钱啊，我有多少钱，我前天算了一下，就是我总共各个这个银行卡里边的钱都抽出来，加上那个余额宝、支付宝、微信。总共大概这个钱是2000人民币啊，这是真的是2000人民币啊。我还有一个美金的一个卡，但是那里面呢还有大概不到100美金。除了这2000人民币还有100美金之外呢，我还有一个存款，那个存款不是我的存款，是30000人民币，那是我办签证借的这个家里的钱，那不是我的钱，我自己的钱我有2000人民币左右，然后加上大概接近100美金，我每天的基本上就是稍微是收大于支啊，基本上这一年最近半年下来，我基本上每天每个月的这个存款余额都是大概2000人民币啊，基本上没有这个低于1500人民币的时候，第三季开始我要正式的开始我的这个去西非的行程。然后我这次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决定，我打算不带1分钱出发，
就是从那天开始呢，我会把我的钱账户里的所有这些钱都给就是锁起来啊，就是不用他们。然后呢，我会身上不带没有一分钱现金，然后我也不会用我的卡。我打算就是从那天开始来，告诉大家就是我怎么从零到有，怎么从无到有。因为我一直想表达的一件事情是，不管你有多少钱，你都可以去到你想去的任何一个地方。我相信每一个人都可以。我想，让我自己做这样一个例子。我暂时还不知道我最终的终点，可能是在尼日利亚，也可能是在其他地方。我不知道本期的视频当中，我有没有尽可能的去分享我自己的更多的私人的细节。我真的想把我的这个最真实的情况来呈现出来，来告诉大家这样的许多事情的可能性。我没有任何其他的想法，我只希望做自己想做的事情。然后这些话也放在这个我去西非系列的之前，所以这个本期的内容大概就是这样。下一集呢，我会真的是不带一分钱，从零开始出发，这个前往就是我可能目前来说非常非常远的这样的终点。回到马拉喀什之后呢，基本上每天的这个晚上，我都会在马拉喀什的街头。每天晚上呢，我能在这边基本上收个70到90迪拉姆，然后每天我的房费呢加上花销基本上也就70-80啊，所以每天我基本上在街头2个小时时间，可以把我一天的这个花销全部都抵消掉。其实并不是只是为了钱啊，还有一点就是我非常喜欢就是跟当地人的这种一种这种非常奇妙的交流，就是说当你在看到他们看到你的反应的时候，我特别享受这一点。那我也是希望我做的这件事情呢，或多或少可能会影响一些其他的人，比方说一个小孩子，他可能12-13岁，然后 Morocco is my brother my bro比方说一个12-13岁的小孩子，他经过这里，他看到我在这里弹琴，也说不准有一天他像今天的我这样从摩洛哥一直搭便车搭到埃及，甚至然后呢后来再从埃及一直搭便车去中国，然后在中国弹琴，这是非常有可能的事情。我非常喜欢这样的一种交流，这样的一种connection。 这是今天的最后一站，这是今天的最后一眼，我们马拉喀什说个再见， Good night 马拉喀什，说再见， Good night 马拉喀什，说再见，再见， Good night 马拉喀什。就是我在马拉喀什基本上每天晚上有的这样的生活片段。